告诉大家几个小窍门。第一个呢，这个呼吸暂停的鼾声高到隔壁房间都能听得着。第二个，如果是呼吸暂停的，大呼噜，突然就没声了。但过了几十秒以后，会出现一个什么？我们就对勾的鼾声，就是。第三个呢，夜里边看看他就不喘气儿了，有时候憋得气子大汗，还蹬个不蹬腿儿，还捅一捅他，马上有鼾声如来。所以如果发现这种呼吸间隙现象，证明就是呼吸暂停。